眠呼吸暂停。也带呼吸机吗？带了又导致感觉呼吸不畅，整个晚上经常醒，就没适应嘛。因为要他带着你呼吸了，就不是你自己呼吸了，你要跟着他的节奏走。我在想，能瘦下去，可能高血压有可能会好了，有可能。然后这个睡眠呼吸暂停，这个医生我们山水医生就说，你能减下去，这个呼吸暂停就没了。对，99%。我们这里也治过很多的，像用这种方案，它很多睡眠呼吸暂停的都消失了。对，而且只要执行1个周期，哪怕你还是180斤，它的那个都会有明显的感觉。所以它是这个方案，它本身就对睡眠呼吸暂停有帮助，而不是单纯的减肥本身。因为理论上来说，你只是减10斤，应该没有这么明显的感觉。但是通过这个方案，它可以起到这样的一个作用。当然也是因为我们搭配了中药在里面嘛。但是我还是要提醒你啊，就我们不是只看体重的，我们要看的是体脂，而且呢要看你长期的这个饮食习惯的养成。大家好，我是只教健康减肥的邱医生啊。前面这个视频呢，大家也看到了。医院呢会建议那些比较严重的又胖的人呢，又有睡眠呼吸暂停的人去使用呼吸机啊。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建议呢？其实呢，主要还是跟这个睡眠呼吸暂停本身它的一个副作用有关系啊。因为睡眠呼吸暂停呢，就是睡眠的时候呼吸停了啊，那么它可能就会导致大脑的缺氧啊，我们叫睡眠呼吸暂停伴有睡眠低氧血症，造成的后果呢，就是第2天早上可能会没有精神，因为你大脑的氧气都不够啊，睡了跟没睡一样啊，整个人昏昏沉沉，一点精神都没有。那这个是一个，那另外一个可能最严重的后果是什么呢？会导致猝死啊，就是你的睡眠呼吸暂停了嘛，就等于你是憋住气了，人为的这个呼吸道受阻了啊，就是憋住气，憋的时间久了啊，真的可能会猝死的啊。我之前看一个调查，每天晚上都有人啊，还是不少的人啊，是因为睡眠呼吸暂停憋着啊走了就没有了啊，就没有了。所以呢，医院会给你带一个呼吸机，就通过呼吸机正压通气啊，给你把氧气往里面压，往这个肺里面压。那你这样的话呢，氧气又能够保证啊，又不会出现这个猝死的这个情况啊。那么为什么会有睡眠呼吸暂停这个病呢？目前认为啊，在肥胖者身上呢，主要还是跟肥胖本身有关系啊。当然，肥胖会导致睡眠呼吸暂停啊，睡眠呼吸暂停反过来又会加重肥胖，所以这个问题呢，它是一个恶性循环。那除了肥胖，还有其他一些因素啊，比如说抽烟喝酒，对吧？还有一些这个缺乏锻炼。还有性别因素啊，男性的发病率啊明显高于女性，包括女性在绝经以后啊，她的发病率也会明显的提高啊。那么如果又有肥胖又睡眠呼吸暂停，应该怎么办呢？那当然是要减肥啊。那除了减肥之外呢，有一个更快的一个方法，就是断食或者是轻断食啊。因为这个是我做减肥医生啊，这个挺长时间结合国内外的一些文献研究啊，得出这样的一个结论，就是说呢，断食啊，当然如果配合中药会更好啊。断食或者轻断食呢，对睡眠呼吸暂停，它可能体重还没有下降到一个正常的范围，但是呢，打呼已经明显的减轻了，睡眠呼吸暂停已经明显的减轻了啊。这个是断食本身啊，可能是通过一些内在的代谢因素啊，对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状态呢得到一个很好的解除。那么其实我在临床上用这个方案也挺久了啊，把这个断食或者是轻断食跟这个中药联合起来。这个对于一些肥胖伴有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人啊，效果挺好啊。最先来感谢我的是跟他同床共枕的那个人，因为打呼啊真的是受不了啊，整天都吵得他睡不着觉。那么确实呢，有很多对吧，老婆带着老公来减肥啊，老婆特别开心，因为再也不用享受那种呼声震天的感觉了啊。那这个断食具体怎么做呢？我自己在门诊上呢是比较常用的是全断食加中药啊。那这个呢，稍微有一点点风险啊，因为对于睡眠呼吸暂停的人来说呢，它往往伴有内在的糖脂代谢紊乱啊，容易出现低血糖啊，所以必须用中药啊以及其他的一些措施去保证它的安全。那如果你们自己在家呢，比较安全的做法呢是做轻断食啊，6+1或者5+2都可以啊。这方法我其实前面已经录过好几个视频，已经分享过了。因为我从2012年开始读研究生开始呢，就一直在研究这个断食这个东西啊，包括
短期的、中期的长期的这个断食，或者叫以前叫辟谷嘛，这个它对人的影响它对人的好处以及它的一些负面的影响都在研究。关于断食和轻断食的视频呢，应该是2017年还是2018年发表在这个头条上你们可以去看一看，好吧？自己或者是查一查其他的资料，因为我不是什么权威我不是说全天下就我搞断食或者我搞得最好，不是那其他医生的一些意见和建议也可以借鉴，也可以参考，好吧？多找一找资料轻断食自己在家执行的相对来说是比较安全的但如果你本身身体状况、基础疾病比较多血糖又有问题，血压又有问题，最好还是当面咨询过医生这样的话呢会比较保险一点，好吧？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大家拜拜。